今天我要教大家编织这款非常可爱的玩偶娃娃，32圈的位置装眼睛。这里我们用到的是这样的一个扣形眼珠，不需要用胶水粘合，比较方便。我们差不多在两侧的位置装，之前可以先用钩针把孔穿的大一些。这里我们用到的是6毫米的眼珠，然后用扣子从后面扣上。这样一个眼珠就装好了。另外一个眼睛，我们可以在右边眼睛往左数第7针或第8针针目里。将它塞入。这样另外一只眼睛也就装好了。接下来我们开始钩第36圈，这一圈我们开始剪针，我们要剪6针，每隔4个针目剪一针。我们从记号扣的这个针目开始数起，1、2、3、4，在第5个针目上扣上记号扣。因为剪针是2针并1针，所以记号扣这针和下一针是剪针的位置。所以跳过这个针目，接着往下数4针，1、2、3、4，在第5针针目上继续扣上记号扣。我们用同样的方法将记号扣扣完。扣完后，我们接着往下勾。我们先勾一针锁针作为起立针，然后在记号扣的位置勾一针短针。并在这针短针上扣上记号扣。在接下来没有记号扣的针目里面各勾一针短针。到了记号扣的位置，我们勾一针2针短针并1针，先取下记号扣，然后勾2针短针并1针，钩针插入刚刚记号扣的针目，绕线勾出。此时钩针上有2个线圈，钩针插入到下一个针目里，绕线勾出。此时钩针上有3个线圈，钩针绕线一次性从3个线圈里勾出，这就是2针短针并1针。我们接着在没有记号扣的位置勾1针短针。
然后在这个记号扣的针目勾两短针并一针。我们按照没有记号扣的位置勾一针短针，有记号扣的位置勾两短针并一针，这样的规律勾完这一圈。也就是不加不减勾四针短针后，勾两针短针并一针。这一圈勾了三十针短针，勾完后我们在第一个记号扣的位置勾引拔。我们这一圈也就勾好了。接下来我们开始勾37圈，这一圈同样也是要减掉6针，每隔三个针目减一针，也是像刚才那样数，从第一个记号扣开始数1、2、3，在第四个针目的位置扣上记号扣。跳过这个针目，接着往下数三针，同样在接下来针目上扣上记号扣。跳过一个针目，在第四个针目上扣上记号扣。这里有个小窍门，就是在上一行减针的前面一针上扣上记号扣就好了。扣好之后我们就开始勾，先勾一针锁针作为起立针，在第一个记号扣的位置勾一针短针，并在这针短针上扣上记号扣。接着与36圈相同，但没有记号扣的针目里面勾一针短针。到了有记号扣的位置，我们勾两针短针并一针。在没有记号扣的三个位置勾一针短针，在记号扣的这个针目勾两针短针并一针。我们按照这样的规律勾完这一圈。勾完最后一次减针之后，我们这一圈也就勾好了，一共勾了24针短针。
最后我们在记号扣的位置勾一针引发。这样第37圈就勾好了。第38圈我们同样也是减6针，每隔两个针目减一针。从记号扣的位置开始数，1、2，在第三个针目上扣上记号扣，跳过减针的位置，接着往下数两针，在第三针上面扣上记号扣。就这样按照这个规律扣完这一圈。扣好后我们就开始勾第38圈，先勾一针锁针作为起立针，在记号扣的这针里面勾一针短针，在没有记号扣的针目里面勾一针短针。在没有记号扣的这个针目里面各勾一针短针。在记号扣的位置勾一针两针短针并一针。接着同样在没有记号扣的这个针目里面各勾一针短针。有记号扣的针目里勾一针两针短针并一针。我们按照这样的规律勾完这一圈。这一圈一共勾了18针短针，最后我们在记号扣的位置勾一针引拔。第38圈也就勾好了。这时候我们可以在玩偶的头部里面塞入一些填充棉，填好后我们接着往下勾，接着勾39圈，同样也是减掉6针，每隔一针减一次针，所以在记号扣下面的一个针目上扣一个记号扣。跳过刚刚减针的针目，在接下来的第二个针目上扣上记号扣。
跳完刚刚减针的针目，往左数一二，在第二个针目上扣几号扣。我们就按照这样的方法把这一圈的记号扣都扣完。记号扣扣好之后，我们就开始勾这一圈，先勾一针锁针作为起立针。然后在第一个记号扣的针目里勾一针短针。并在这针短针上扣上记号扣。接着在记号扣的位置勾一针两针短针并一针，在下一个没有记号扣的针目里勾一针短针。有记号扣的位置勾两针短针并一针，我们就按照这样的规律，一个针目里勾一针短针，下两个针目里勾两短针并一针，勾完这一圈。这一圈勾了十二针短针，我们在记号扣的位置勾一针引拔。第三十九圈我们就勾好了。这时候我们在玩偶的头部继续加一些填充棉，使这个头部比较饱满一些。接下来我们勾最后一圈，同样也是要减掉六针，就是勾六次两针短针并一针，先勾一针锁针作为短针的起立针，在记号扣的位置和下一个位置勾两针短针并一针。并在这个短针上扣上记号扣。接下来的两个针目也是勾两针短针并一针。接下来的每两个针目都是勾两针短针并一针，就按照这样的规律勾完这一圈。
这一圈我们一共勾了六次两针短针并一针，一共六针短针，然后在记号扣的位置勾一针引拔针。取下记号扣，留出一段较长的线头，用剪刀剪断。钩针将线挑出，我们看这里最后会有一个小洞，我们用缝衣针将它缝合起来。就像这样挑起每一个针目，用卷针缝合的方法。然后将它收紧，看一下这个小洞就没有了。我们将多余的线头剪掉，将多余的线头藏到玩偶的内部。这样娃娃的头部也就完成了，接下来完成头发的部分。